城市里，一个习惯冷漠的上班族遇见了一个可爱的小女孩，他们要展开一段充满想象的温暖旅程。八月十六号有什么重要的事情呢？八月十六号，就在诚品表演厅会有如果荣剧团，所创作的童话萨克斯风，大量的肢体，充满想象力的故事，希望温暖每个大朋友跟小朋友的心。